音乐促胰岛素，重低音效果佳，音乐能治疗糖尿病。一项刊登在《刺胳针糖尿病与内分泌学》The Lancet Diabetes and Endocrinology 的通信文章发现，听音乐可以诱发细胞释放胰岛素，尤其重低音的流行音乐和电影配乐效果更佳。例如皇后乐队的 We Will Rock You， 在5分钟内释放了近70%的胰岛素，并在15分钟内释放完成。专家认为，该研究提出了有趣且可行的概念，但离临床使用还有一段距离，值得更深入研究。音乐由声波组成，声波在耳内转化为机械振动。研究团队设计了一个名为音乐诱导细胞控制 Music 系统，启动细胞内的机械感应离子通道，进而释放钙离子，让经过基因改造的细胞可以在几分钟内释放胰岛素。小鼠实验显示，重低音的流行音乐和电影配乐可以诱导更多的胰岛素释放，而古典音乐和吉他弹奏较无法触发胰岛素释放。例如皇后乐团的歌曲 We Will Rock You， 在5分钟内释放了近70%的胰岛素，并在15分钟内释放完成，类似于人类胰岛葡萄糖触发的胰岛素释放情形。台湾糖尿病卫教学会欧宏毅医师说明，近年许多细胞治疗是透过启动基因表现，达到治疗需要的反应。该研究是将经过基因工程的细胞放入小鼠体内作为受器，当声音进入时，会引起细胞膜的张力变化，进而打开钙离子通道，让钙离子从细胞外进入细胞内，因此胰岛素就释放出来。欧宏毅说，这项研究提出一个有趣的概念，且证实是可行的，但存在着一些缺陷。音乐是一连串的声音，不同频率和振度构成。研究中播放歌曲来记录胰岛素释放，在科学上不够精准，需要厘清究竟是声音还是音乐带来效果。健康生活编辑部。谢谢收看健康生活，关心您的生活健康，请订阅、点赞及转传。